在竞争异常激烈的机车市场，有来有往，风水轮流转才是常态。怎么可以存在某个领域有一家独大20年的情况？时到今日，记不得的本田终于来真的了。延续了同厂牌一经问世就大获成功的跨界速可达 XADV 58P 双缸引擎和 DCT 变速箱，本田全新推出顶级运动型速可达 Forza 750 Sport GT， 为 Forza 家族引入了旗舰车款。在刚刚过去的一年，Honda本田旗下的 Forza 家族再次成为欧洲市场最畅销速可达车系，但在高端级距超过20年来，只有雅马哈 T-Max 才是真正的王者。与亚洲机车市场略有不同，大型运动型速可达是欧洲市场上仅次于运动型街车和越野机车的第3大市场。也正因为如此，仅从命名就不难看出，这款 Forza 750的推出是本田希望借此机会利用其中低级距速可达的成功来挑战高端市场的领导者，从而试图改变游戏规则和市场格局。这款新型 Forza 750的外观的确散发着足够强烈的运动气息，但确实也有一丝熟悉的味道。与其说是有些 T-Max 的影子，倒不如说是大幅度传承了同厂牌旧款 NC750D Integra 的设计。一直以来，雅马哈 T-Max 不断进化，2020年初发布了新款车型 T-Max 560，排气量从530cc 增加到560cc， 而作为顶级速可达领域的新成员 Forza 750能否代表一批号称 anti-T-Max 的车款和这领域的王者一较高下呢？这里就为大家做一个初步的预测。先来比较一下两位主角的主要数据。目前雅马哈 T-Max 560的最新型号有2个版本，标准版本 T-Max 和高端版本 T-Max Tech Max， 我们这里就先选择标准版本来作为参考。首先我们看到源自 XADV 模型的技术基础， Forza 750具有比 T-Max 560更大的发动机和更高的功率输出，满足欧洲57环保法案的全新水冷 745cc 长冲程平行双缸引擎，在6750转时可输出最高 58.6 匹的功率，在4750转时可提供最大69牛米的扭力，相应的车重也多出20公斤，达到235公斤。同时特别根据欧洲法规，本田还为入门级 A2 牌照的骑士或者不需要全功率的用户提供了35千瓦 48P 的版本。另外，从之前本田泄露天机的2支先导宣传片中，大家就已经早早猜到，采用 XADV 车体设计的 Forza 750的储物空间必然是个悲剧，再加上舍弃皮带不打算走回头路的链条传动，带来速可达偏好者的清洁顾虑。仅仅是这2点，在一部分人心里就已经为这场对决定下了结论。不急着下结论，继续来看数据。除了本田的17寸前轮更加突出，并相应带来尺寸更大的浮动碟盘外，这2款大型速可达在车体尺寸和相应配备方面并没有太大的优劣，尤其是前转向灯集成在车体中的设计简直如出一辙。当然，油耗表现方面，本田出品的 Forza 750显然略胜一筹。没错， Forza 750的一大优势就在于它是本田出品，在技术参数相似的情况下，与其他竞争对手相比较时，本田车款总是能够依靠精细的调教、高科技的设备和电子辅助来提高驾驶乐趣。随便举个例子，比如 T-Max 的仪表板就完美印证了业界的金科玉律，卖得好就不要改。时速和转速2根指针，加注中间小小单色 TFT 屏幕的设计，一用就超过20年。加上近期简单堆砌功能的改款 MT-09， 还有赌气一样就是不给你倒插的 MT-07， 雅马哈这几年真的有些躺在成绩上睡大觉的意思。反观另一面的对手 Forza 750则完全大打技术牌，丰富的电子辅助之外，还搭配紧急制动警示灯 Smart Key 系统，足足5英寸，图形和颜色类型都可自定义显示的全彩色 TFT 屏幕，甚至还可以通过本田智能手机语音控制系统连接到手机应用。当然，前提是要为安全帽安装音频套件，而且目前仅支持 Android 系统，但官方已确认之后会适用于 iOS 系统。对于不希望使用语音控制的用户，本田当然也保留了手把上的控制按钮，同样能实现所有诸如处理语音通话、电子邮件、音乐和导航的控制功能。这里就不得不多说2句，近年来就连一向号称自己才是技术路线、不怎么懂营销的 Kawasaki 都早已经开始在电控配备方面大展拳脚。作为行业老大的 Honda 本田经历过度，厚积薄发，更是早已一骑绝尘。而一贯不务正业的雅马哈在2015年搞出的 Motobot 一款会骑机车的机器人，2017年搞出更奇怪的 Motodroid， 可同一年年初本田就已经祭出顶级黑科技 Riding Assist 自平衡概念机车，且外观与普通重机毫无区别，代表技术已经成熟到可以随时批量加载在任何市售车款上。再加上可爱的智能跟随，两相比较，雅马哈简直可以直接停掉项目，去隔壁拜师重造了。对于本田来说，为每位使用者提供良好稳定驾驶乐趣的愿望，当然也涉及到对变速箱的处理上。面对 T-Max 万年不变的自动变速箱， Forza 750搭配了本田专利双离合器变速箱 DCT， 这款变速箱已经试售发行11年之久，最早可以追溯到2010年款的 Honda VFR 1200F。 不完全统计，搭载 DCT 变速箱的车款已经在全球范围内售出14万台，如今更是扩大领域，已广泛装载在各类速可达车型上。在市区使用中， DCT 换挡快速平稳，平均换挡
时间只有70毫秒，动力中断感几乎为零，从而消除了在加速换挡时所产生的经典顿挫感，大大提升了驾驶的舒适性。该系统可以让骑士通过手把上的触发器，在自动排档和手动排档之间自如切换。在自动模式下，又有多个预设配比，分别与不同的驾驶模式相关。说到驾驶模式，这是本田想要努力脱颖而出的另一点。雅马哈 T-Max 预载2种骑行模式，一种适用于城市通勤环境，另一种则适用于更具运动性的驾驶。而在 Forza 750上，本田为其搭配了4种骑行模式的电控油门 TBW，3种是原厂预设模式，分别为标准、运动和雨天，最后一种是完全可自主配置的用户模式。不同的模式通过车载电脑统筹联动、功率输出、引擎制动、双离合变速器以及扭力控制等方面。标准模式下各项控制比较平衡，运动模式下功率和发动机制动则更多的介入，而牵引力控制处于最低水平。雨天模式下功率弱化，并通过高水平的 HSTC 循迹控制来提高引擎制动。本田开发的 HSTC 循迹控制系统会根据道路的湿滑程度，分别自动对应原厂设定的3种介入级别。对于经验丰富或者有个人驾驶偏好的骑士，则可以选择用户模式，自主调整车辆的整体性能，甚至完全禁用循迹系统。这里就要再多废话一下，时代发展，科技进步，加载在机车上的各种科技设备、电控琳琅满目。由于发展的速度实在是有点爆炸，观念的些许滞后是非常正常的事情。所有事物在被完全认可之前，都是需要一段接受时间的。但是有句话叫做存在即合理，就是说万事万物物竞天择。如果一件事物能够存在，那就必然有一定的道理。应用在机械和科技方面也是如此，所以我还是建议大家一直开着就好了。当然也要注意，不要过分仰仗电控而粗心大意，毕竟所有这些科技都只是辅助，骑行者的心态和操作才是安全的第一要素。Forza 750 Sport GT， 那请问您到底是 Sport 中的 GT 呢，还是 GT 中的 Sport？ 整体而言， Forza 750希望与 T-Max 一较高下，又希望与其他的运动休旅型速可达争夺市场，这样可能就会表现出一些定位的模糊和不确定性。单单从数据来看，它似乎更倾向于 Sport GT 里面的 GT 部分，而雅马哈则更多倾向于 Sport 方面。尤其当我们看向附件目录的时候，这个感觉会得到一定的印证。例如本田浓墨重彩推出的智慧型后备箱，还有在其他速可达车款上几乎难以见到的原厂侧箱、油箱包。当然，这个推论还有待动态测试，甚至是较大规模的大众骑乘感受反馈来进行验证。不过到目前为止， Forza 750表现出的道路野心还是很强烈的。最后也是很重要的一点，价格。本田选择在钱包这方面做得比雅马哈好一点点，也确实只有很象征性的一点，对应 T-Max 的11999欧元， Forza 750的市场定价为11649欧元，欧洲经销商发售时间定为2020年12月中旬，原厂提供4种颜色：金属牛仔蓝、渲染糖果红、贝塔消光金属银以及石墨黑。分析了这么多，究竟 Honda Forza 750是否能成为实至名归的 T-Max Killer？ 答案是不能，显然至少目前还做不到。最重要的证据并不是不够宽大的储物空间，也不是速可达爱好者感到遗憾的链条传动。不要看Honda本田声势浩大的宣传和推介，一向风格稳健、稳扎稳打的本田从来都不会做没有把握的部署。其实这次战略的真实意图是对旧款 NC750D Integra 所制造的跨界重机与速可达比较先锋性的市场印象进行淡化，使其顶级运动型速可达的定位得到强化，然后循序渐进，再放出大招，一举制胜。个人觉得，在未来1-2年的时间，如果本田突然宣布为 Forza 750装上后轮单摇臂，大家也不用觉得太过惊喜。鉴于目前市场的竞争激烈程度，一切皆有可能。不知道经过以上和 T-Max 560的比较， Forza 750是否有打动你呢？欢迎大家留言给我。谢谢大家收看这支影片，这里是 P7，持续锁定频道，我们下次见。